那扫黑风暴你看了吗？我就看了前面一点，没到看到后面。你是最后那个坏人大 boss 吗？哎呦，可能种种原因吧，就把那个一些戏份调整了。哦，调整之后呢，就缺少了一点立体感。没有发现，我就觉得男人到了这个40岁以后啊，才开始越来越有魅力，越来越有魅力，会演戏了。对，是60岁以后。60岁，这是说我的，还是说您的？真的是，就是他对于生命和生活，生活过来以后，他对于生命的认知不一样了。对。然后呢，也比年轻的时候要稳了很多，就是那种。沉沉的稳稳的，那个稳稳的往那儿一出来一说，张嘴说词儿，你都觉得哇、哦、太有魅力了，真的是很好。是的是的，所以说我觉得小宁哥也是越来越好啊，越来越好。是这他除了优点他就没啥缺点吗？有，比如说他这人好急，脾气不好。跟你急过吗？没有啊、哦、我哥所有的急都是因为他看不惯，就是他是一个特别特别就这种爱憎分明的人。然后我是觉得他，而且特别就是对于那种恶势力吧，完全我不怕，就属于特男人。那个抠门吗？不，可好了。请你吃饭吗？请啊。我们有的时候碰到一块儿，就现在都特别忙，我也知道他，你就偶尔吧，比如我们说我们发个信息啊，打个电话。他孩子太小，有时间呢多陪陪孩子，有时间呢就他自己得又得拍戏又得照顾家。我反正和我妹妹一直经常就特别惦记他，有个啥事儿呢就经常我俩会说，哎呀哥现在咋样了，哎别扰他了，我们见面的时候也不用扰他。 你妹妹没有做这行是吧？也在做，他广院毕业的嘛。啊、哦，你也是广院毕业的，对？对，我也应该我也广院毕业啊。对，他后来就做了从导演到制片，然后到制片人，现在不怎么做了。对，所以说这一聊啊，这个事儿都浮现在眼前啊。是。但今天我觉得萨尔娜对你最大的这个褒奖就是我们知道你是一特干净的人，多招人稀罕呀、啊、这事儿。对。王文念老师也干净，但王文念。干净。王明老师是另外一种干净。我去他家做客，哎，我不知道你们要请朋友做客哈，人王老师新装一房子，然后请我们去做客，我一进家我发现这没法做呀，他所有的沙发上都铺个白单子。这是让座还是不让座？然后椅子上面全铺个单子，然后他说你坐你坐，我觉得我这也没法做呀。没事，脏了洗单子就完了嘛。对，然后全都关键是我们就在那站着聊天，哎，他也不别扭，聊了40分钟，走吧，吃饭去吧。他站着聊，主要是省得我洗单，省得洗单子了。那他俩有一拼呢。以前一定是那个西裤，带缝的。哪怕是那个就是那个时候的料子，也没有那么好的经济条件去买那种笔挺的毛料什么的，但是一定。会像我们很多战士那样拿个插缸的装上热水，把那个裤线要烫得直直的才穿。不是，我特别想知道这谁嫁给你太累了，他永远认为人家收拾不干净。对、就是他这个东西用完你在这儿拿的你还得把它放到这儿，强迫症你这属于有一点，就你把它放好，你会因为没放好你会生气吗？不会，那我自己放就完了。他自己放，而且他做完了饭啊，就那个厨房就跟没做过一样。用完一个盘子就先洗了，就永远是只要反就是习惯就是只要有多余的就先洗掉，不会等到最后。对，是就他是那个就是可能你要做什么，比如说你今天要炒个土豆丝啊，或者炒个什么肉啊什么的，你可能已经想好之后啊，你就一样一样全弄好了，就是把那个葱姜蒜也该切的，他不是把那个葱姜蒜那盆啊碗扔的哪儿都是在收拾，那不可以。老爷子特别快，那里面把锅弄上，叭叭叭油倒上，一头就出来了，一会儿就吃了啊，一会儿就喝了啊，你们快点聊啊，哎，来好一个。等你再进厨房一看，是很快，那真是叭叭叭熟了。是吧，里边葱姜蒜哪都是，锅碗瓢盆一堆，他也回去收拾。对，他见不得这个。是太开心了，所以你今天来太正确了。对，讲了很多这幕后的故事，要不然你要不来我们也不可能问他说，哎你生活中啥样啊，对吧。来来来，接下来呢让我们一起来合张影啊，留下红猫药酒的温暖时刻。
谢谢亲爱的啊，谢谢谢谢。所以给老妈问好吧。好的，哎、大哥，嗯，保重，保重，保重，嗯、保重啊。您觉得一会儿他见到您会是什么样的神情？他见到我，他肯定是想不到，就是。